来看看邪恶粉丝们今天是怎么做局邪恶小博美的，1万多粉丝的邪恶投稿。把多多眼睛握着，给他喂肉肉，然后给他喂菜菜。来吃个肉肉，肉肉，多多，多多，多多，肉肉，塞进去尝尝肉肉。呸！吐出来了。好了，不好骗，就这样吧。先吃肉肉。脆骨，没有肉肉了。